大家好，欢迎观看《三人自由行》。这一集，我们在山西平遥县继续游览凤凰古堡梁村，穿过长长的石板路，我们欣赏有着青石大柱、造型奇特的元代古戏台，爬上荒芜的山坡，我们探寻孤岗高耸的千年土窑洞。在古村里，青砖玉瓦，残垣断壁，繁华散尽的安宁与人间烟火的喧嚣，都令人着迷。咱们主要就是古堡、古戏台，还有这些古湖，这古槐、古园街。过去就是这儿就是中间是水，这两面就是有一点走的地方。还有这个大院，这个大院在1937年，邓小平在这儿招兵的时候，在这个院住过。然后招下兵就是在这个下头古戏台这个下院操练了啥。然后你看这个，咱们从这边还可以看见那个补墙。你看咱们这个戏台，一般都是其他地方都是戏台高，然后咱们这个戏台是比较低的。它又是什么意思了？意思就是这面是戏台，这面原来也是一个神龛，它里面也就是一个类似于庙似的，然后就是里面有个神龛，神龛就是中间是空的，它这个神龛是固定，但神位是不固定的。比如说咱们要祈求下雨了，然后就是把这个神移到中间，然后就是唱戏给神听，所以就是这个戏台比较低，然后这个庙比较高。现在一般是比如说7月初3呀，也就表演。7月初3或者是2月19呀。这个是最早在元贞2年修的，后来在元代修的，后来就在民国的时候又翻修了一次。去上头看一下这两个青石柱，这是青石头，整块石头，然后把对联刻上去的青石柱。这个青石柱像这么大块的很少见。这下面还有字呢。刻的对联。菊蕊初斑，曲江幽燕林歌扇，林商叠奏，雅倩心声，棒叶蝉。这就是戏台，这是戏台的后台，然后就是从那头出场，然后从这头收场，从这头回从那边出来，从这头回。然后这上头还有壁画，这个是迎客松嘛，那个就还在能看见。中间这是警戒楼，好像是3个字，那也是毁了然后这两幅画还这头这个画的这是四郎探母，那个是道教的五老图。五老图那个在戏台的后台。你看这一块青石柱，这里面凉飕飕的。本来刚才都已经出汗了，衣服就想要脱掉了，现在又觉得凉飕飕的。这是应该后场的地方这两边应该是什么奏乐的在，然后它后面更衣好了，然后从这个门以后出来，从这个门出来，这是出家，那是入相，这是出来的位置，对，然后回的时候从那边回，对，那边是入的位置，这俩就是奏乐的地方。你没觉得吗？我在这儿说话的时候，那个音响的那个效果，有一个那个扩音的一个效果，所以他演奏的时候，他会就是自带的音特别好，对，自带的那个，这自带音效的那个效果。我试一下哈，你看我在这儿说话，跟我站在这个位置说话的声音是不一样的。哎呀，我发现这个古人太有智慧了。这个青石柱还有一个故事，就是说，当初在这个吉福寺不在这个，吉福寺在这个后面，
几乎是有一个，他也是一个穷人吧，叫的比较朴实，叫什么叫虎娃。然后他就经常就在这个庙里头午休呀，是啥呀？后来就有一天他在庙里头午休了，他就做了一个梦，他梦就说是有一个老头就说是我的这个耳朵里头哈痒的不行，你给我弄一下。后来他就醒了，然后他就想这个梦肯定不一样哈，然后他就瞅了不是那个庙里头放的这个塑像，看了那个塑像的一个耳朵里头就住了一窝蜂，然后他就把这个一窝蜂给弄走了，后来他就又睡着了好了，然后这个又梦见说是你帮我治了耳朵哈，然后你要什么呀？你是要金钱呢，还是要无穷的力量？他不是本来是一个农民嘛，他就想的特别朴实，说我要他没当回事儿，他是随口说了一句我要力大无穷。后来他就发现他的力量特别大，超乎常人。要说是这两棵石柱，当时盖这戏台的时候，然后就是这的夹就夹上了，根本不用说是几个人抬。哇，特别凉哎，冰凉的。冰凉的。你看这儿磨得圆溜溜的、滑滑的哈。啊，没错。你看这几个人了，估计人们就是摸了哈。你看这那个滑滑的上头就没有，就是这儿人们正好够着嘛。这得花了多长时间？这个古槐呢是有2500年的树龄了，它这个，它周长是在这个5.1米。眼前这棵披红挂彩的古槐，就是南前铺的入口。这个比咱们刚才看的那个圃要大一些，它占地面积是80多亩。这明朝的，那边是清朝的。咱们这边都是叫圃哈，我刚开始一直说对，究竟是念宝还是念圃？那现在还是应该念圃。对，这个是叫圃。这几天下雨都是前几年可没有，这是今年那个7月份以前还没有。这是中秋的时候跟国庆的时候，不是连续下了前后有十来天成这了。你看这房子，你看见了吗？它还是原来的土坯。它有木头啊。这原来的有木头支撑架子，对，木头支撑这个架子，然后全是。对，它不是里面全是土那个土坯，然后外面再裱一层砖。一条一条那是也是木头做成那种打成那种砖样子的。那咱们土话叫水坯了。一条一条的。一条一条，跟砖一样的。所以它很复杂的，它不是土。对的，不是。看着以为都是土，不是。它里头还有。然后就跟那个一样砌了，然后再抹了一层土，外头然后再砌上砖。你知道吗？就是古人常跟我们讲的。对。有的铆钉呢，就是明朝的，清朝的没有铆钉。是。清朝的后面。这个是明朝的建筑，应该是。这个圃上最早的还有唐宋时期的。这还是唐宋的。最早的还有唐宋的。在这儿原来有个季家祠堂，就这个院。这个门匾还能看见，你可以拍一下这个门匾。这个门挺好看。这不是季家祠堂，季家宗祠啊，对，季家宗祠，因为这梁冲这献祭的是大姓嘛，这献祭的就占梁冲的2/3差不多。今天好像是嫁人吧，这家。哎呀，真好看哎！你看人家结婚的这个。我从来没有看见过那么漂亮的百年喜好啊！你看这字儿写的多漂亮。对，这个是义，这个是这个是户，这个纱窗户，这个是会锦。哦，这旁边写着小字儿呢，我看出来了，淑女。余归满玉堂，满堂乐，玉貌和舒莲枝彩，并蒂花开满玉枝，碧海云生映风仪，相互纱窗风景，这个是什么？袍，喜气方生岁月欢。哦，是这样的。对，我刚对，他旁边他把那个，对，
是是，没错。哎呀，真有意思。不是，男的是吧？我家西山鱼，我家鱼市有个叫老市水捕河，就是西山市，我家就在鱼市。哎，看一下里边这个房子。你好。哦，这房子现在还住着人吗？里面？住的嘞，住着呢哈。住的一个人。啊，住着呢哈。哦，但是我看那个后面那个，好像是山上的那个石头都有点下来了哈。啊，下来了那个。哦。后了那个墙。哦。天哪，那现在这个不做一些隔挡，危不危险呀？哦。嗯，这是您家是吗？啊？这是您的家吗？不是我家。不是您家，我能站到院子里看一看吗？那，哎，好的好的，谢谢。哇，这房子好漂亮啊！大哥，您知道这房子有多少年头了吗？哎呀，这年代可多了。啊，大概有，这是哪个朝代的？我也不知道是哪个朝的。你，好，这是一棵桃树是吧？啊，桃树。这是一棵桃树哈。哦，这是写着耕读。哦。这上面是砖雕哈。哦。是砖雕吧？我看着。什么的？啊，拿砖雕做的哈，好漂亮啊！漂亮吧？漂亮漂亮，真漂亮。这还有字。还有字呢。对，耕读。嗯，耕读2个字。我进来拍一下哈。哦，这院子现在住着人那里的哈。啊，住的一个人。住着人呢哈。这老房子，年头够长的了啊！我在哪儿的？我从北京过来的。啊，靠北京过来。啊，对，是。你看这上面还有这个，应该是万字吧？哦。那个繁体的是万字，嗯。哎呀，这房子。这房子年代多了。年代多了哈。俺们就叫俺们这年子，我的留对子，可小时那就是个寨。哦，您小时候就有这房子了？您现在60多是吧？我60多了。啊，对，那这年头我估计有100来年了，可能是清朝时候的。是的。嗯，是。好嘞，谢谢您。这个门锁着了，原来从这边，从这儿就可以上那个点点上，上那个点点上就可以看到城墙，找到那个城墙，然后可以看到梁冲的全貌，没锁的。啊，可以上去，把那草处理，慢一点，行，没事，这就可以上了，哦，它这是主要是有这，哇，这最高处。啊，这就可以看到梁冲的全景。这不是那个墙，古墙。哎呀，这太窄了，最早可能也能走哈。最早在明清的时候，人推上手推车还往上过呢。还能过。哦，这是年代时间长了，然后它下雨冲刷的就不宽了。然后这不是绕过去一圈，然后围住整个补，然后去了这儿。你看站在这儿不是就可以看到梁冲整个面貌。它这估计是放在这儿，然后干了以后喂羊呢。有奶羊呢，喝羊奶。快来这看一下。哇，
这个树是大。啊，跟你说上头这个，4个人坐下去打扑克没问题。到第2层。嗯。还有照片。它这就是其实成了有一种连线，就成了神灵了。你看，就像这多少年，2000多年了，然后它这些树枝呀，有时候枯老的树枝掉下来，从来没有砸到过人。就是在这院住的一个大爷，是曾经他就在我这个位置，中午嘛端着碗就吃饭了，然后就是从一个掉下来的树枝下来，他就心想了肯定要砸住自己，结果就在他的脸前，根本就从来没有砸着人。对。然后以前就是这儿就是好像是个灶台，就是做饭，就这些叶子呀啥从来没有掉到锅里去，就是说挺有连线的。爱护这些的村民。对啊，爱护这边住这些老百姓。真厉害，就说槐树这个生命力特别强。是。来，我拍啊，对，拍一个，你站的那个拍一个。你看它这个树皮都非常结实。你得多少个？6个人都不一定能。反正6个人就是大男人，这得大男人啊，手拉手，对，是围住他。是。你好。大爷。看看树。要看看这个树。啊。对。东河补。它这也是个补嘛，它这是原来就是那种土的，然后在民国时期，然后砖砌了一下，然后上面那不是银瑞门，好像是民国23年，这个砖门是民国23年砌的，最早是土的。这个补它那个地势比较险，就是比较陡峭。因为它这个年代追久嘛，现在都塌了。就是真正拍照的，真正喜欢这些古文化的，对，就是拍这儿。这地方还能走走。稍微能走走，也能往里走走。这里头因为它最早是窑洞了，大部分都坍塌了。像这些砖墙，这就是算稍微后来一点的。这是在镜前头前面那一排窑，那有窑洞，那就是最早的就是那窑，最早的就是这个土奶里头挖出来那种窑。都没了。那才叫真正的窑洞。哇，这院子好可怕！一大片全塌。是了，你说对了，就我们的村子里头就是有这坍塌的，就尤其是晚上走的路过那坍塌的，就觉得就不舒服，觉得害怕，感觉有点。如果是要有人住的那就关着门呀，咱就不怕。人住的就有烟火气息，就不一样，有灵气儿就不一样。你就不住了，为啥的房子不住了几年就不成样子了，几年就坍塌了。你要一直住的就没事儿，你就不动它也没事儿。咱们看见那个就是土窑，站在这儿就可以看见。那都已经是后来。其实这种窑洞其实看起来呢不好看，其实挺舒服的里头。那才是真正的冬暖夏凉。那家就是我记不得在哪家那一块住的了，我真的记性也是不好。反正就是去了那家，就是那家外头修的就是这样子的，但是里头那个住的还是那种的，大夏天的外头热的哈，进去特舒服。它也不是咱们进了空调房那种凉飕飕的那种凉，进去那种凉就特舒服自然立马就不热了，但是也不是那种凉飕飕的，就是特别舒服。我说这房子才好住呢。这就已经是算后来的了，这是砖砌的了。最早的就是那种的。这就跟陕西陕北。咱们这就往前走，然后转一圈就从这个园就转回去了。这就是
老百姓们种的玉米、枣。咱们这地方是产的大蒜，种红薯、大蒜。下一集，我们前往灵石县厦门镇的梁氏古堡，游览以汾河为天险、巧夺天工的百尺楼。喜欢我们视频的朋友，请关注、订阅、留言、转发，支持我们呀！